马斯克曾经信誓旦旦地说，特斯拉所有应用的代码都是自己写的，不安装任何第三方应用，所以不会被任何黑客攻击。结果没过多久，中国黑客刘建浩在不接触特斯拉的情况下，成为全球第一个拿到特斯拉控制权的黑客。如果这辆特斯拉正在行驶中，它还可以远程做出减速、制动等操控。也就是说，只要你车子的 CAN 总线有漏洞，即使你拿着车钥匙也没用，这车现在属于控制了 CAN 总线的黑客。在了解 CAN 是什么之前，我们必须先聊一下 ECU。ECU 是电子控制单元的意思，是控制汽车功能的车载电脑。早期分布式的电子电器架构下，每个 ECU 只负责控制一个单一的功能单元，彼此独立，分别控制着发动机、刹车、车门等部件。那么重点来了，普通传统燃油车搭载 ECU 的数量为70个，而智能汽车搭载 ECU 的数量超过了300个。这么多 ECU 需要通信，怎么办呢？过去通常采用点对点通信方式，将电子控制单元及电子装置连接起来，因此大多数部件都需要互相连接才能实现通信。如果汽车布线时出现故障，要想诊断出毛病在哪，就会变得非常困难。而 CAN 的出现让这样的难题得以解决。所谓 CAN 就是博士开发的一种串行通信协议。可能很多朋友听了都是一头雾水，那就给大家举个例子。大家可以把 CAN 通信理解成是开一场电话会议，当一个人讲话时，其他人就听广播。当多个人同时讲话时，则根据一定规则来决定谁先讲话，谁后讲话。这就好比会议中你和领导同时讲话，你肯定会很识趣的让领导先讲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在这场会议中，讲话人会确认听话人是否成功接收信息。如果说话人传递的信息有误，听话人会及时指出错误。那总线是什么意思呢？大家看这里，这2条线就是总线。总线的特征是，一个信号可以被所有连接在总线上的节点所接收，所以 CAN 总线就是将汽车内部各电控单元之间连接成一个局域网络。CAN 总线由 High 和 Low 2根信号线组成，单组 CAN 信号线遍布车体架构，将所有的 ECU 串联在一起，通过电压差来表达0和1信号。当我们每对车辆进行一次操控，相对应的 ECU 就会将操控指令转换为 CAN 信息，在总线上进行广播。比如说，我们踩刹车，刹车信号就会传给仪表盘、刹车灯、ABC 系统等控制器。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是人体的神经系统，一方面它控制与调节各器官系统的活动，使人体成为一个统一的整体。另一方面，通过神经系统的分析与综合，使机体对环境变化的刺激做出相应的反应，达到机体与环境的统一。CAN 总线的应用大大简化了车身线路的布局，这一点可以从发动机舱简洁整齐的布局得以体现。车身功能增加了，但是线数却相应的简化了，同时线数的简化也给维修带来了更多的便利性。如果你想通过 CAN 总线进行调试，只需要连接汽车的 OBD2 接口即可。一般情况下，这个接口位于驾驶员座位的前方附近。虽然优点颇多，但这并不意味着 CAN 总线无懈可击。如果它出现故障或数据传输异常时，就会出现多种奇怪的故障现象，如仪表板显示异常、车辆无法启动、启动后无法熄灭、车辆动力性能下降等。这是因为相关数据或信息是通过 CAN 总线传输的。如果传输失败，就会产生多种连带故障，甚至造成整个网络系统瘫痪。这也是为什么黑客在成功入侵车辆之后，大部分情况下会通过 CAN 网络来实施对车辆的最终操控。虽然黑客想要操控一台汽车有很多种途径，比如说通过 OBD 盒子、WiFi、蓝牙、车机 App、车联网平台等，但是这些终归要经由 CAN 总线进行控制。如果 CAN 总线不安全，即使你拿着车钥匙也没用，这车现在属于控制了 CAN 总线的黑客。